3、2、1，我要养一只小狗代替男朋友，牵它出去溜达，看我吃肉肉。它从来不玩手游，也不踢足球，只要我喂它吃骨头。分手自己住在18楼，他很快找了新的女朋友。听说他在他面前就像一只舔狗，原来我们并不是很熟。我要养一只小狗代替男朋友，牵它出去溜达，看我吃肉肉。它从来不玩手游，也不踢足球，只要我喂它吃骨头。